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首先，非常感谢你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。最近的天气特别的干燥又寒冷，而且气温变化比较大的，导致很多人都比较爱咳嗽。我家小孩也是一样的，咳嗽、痰多。刚开始的时候，以为孩子只是感冒了，去医院拿了一点治感冒的药，但是连吃1个星期没有好转的。于是我就开始了试各种的偏方，但是依旧没有任何的效果，反而咳嗽的情况更加的严重了。家里的老人知道这件事情之后，打电话告诉我，让我平时做饭以清淡为主，不要吃辛辣刺激的食物，多吃一些新鲜的蔬菜瓜果，多喝汤汤水水的。打电话最后告诉我说，给孩子煮一煮清润肺燥化痰止咳的汤。这道汤效果真的是太好了，给我家孩子喝了2天，立马就不咳嗽了，而且痰也没有了，比是任何的西药中药都要管用的。这道茶饮不光我家孩子喝了有效果，而且我分享了给好几个朋友的孩子，他们的孩子喝完之后立马就不咳嗽了，效果立竿见影的。今天我就赶快的分享给大家啦。我们跟着视频了解一下详细的制作方法吧。我们先来准备罗汉果。罗汉果的吃法其实比较简单的，放到杯子里面，加入水冲开之后，它就会释放出营养成分，而且甘甜的味道，色泽比较红润，是一款具有保健养生效果的饮料。而且罗汉果有很多的功效的，但是很多人都不是很了解。那么罗汉果的功效与作用到底有哪些呢？根据中医的说法，罗汉果具有清热凉血、生津止渴等功效，能够延长寿命，发挥美容的效果。现代医学研究发现了，罗汉果富含糖，比蔗糖甜300倍，具有降低血糖的作用，可以辅助治疗糖尿病，富含维生素 C， 具有抗衰老美容的作用，而且具有降血脂、减肥、改善肥胖者的形象，成为爱美女性最佳的一款选择。罗汉果的第一个好处，可以预防感冒，特别是新鲜的罗汉果，不仅是治疗肺炎的特效药，对流感有很好的治疗和预防的作用。我们每天用新鲜的罗汉果和姜煮开之后作为饮料，不仅味道好，而且能够很好的预防感冒，在感冒的初期能够更好的控制，达到治疗的效果的。罗汉果的糖含量属于单糖，不仅对糖尿病患者的病情不产生不良的影响，而且对糖尿病有很好的辅助作用，能够预防感冒，同时还含有蛋白质苷成分，能够清除体内的垃圾，减缓皮肤的老化，能够延缓衰老的。罗汉果只需要用1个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太多啦。罗汉果第二个好处就是能够润肺养颜。罗汉果具有镇静肝脏、润肺养颜的作用。现代医学研究证明，长期饮用罗汉果茶具有滋润肝脏等功能。多吃罗汉果还能够发挥养肺的作用，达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改善咳嗽的现象。所以日常生活中这个特殊的时期，我们平时的时候可以多用罗汉果泡泡茶，都很好的。下面再准备陈皮。陈皮可以健脾开胃，陈皮又称之为橘子皮，皮香气浓郁，而且能够行脾开胃，可以改善脾胃虚弱导致的不适饮食、消化不良、食积不换，而且陈皮还可以辅助治疗胃气不降、胃寒导致的恶心呕吐之症。陈皮与肉食搭配食用，还能够提升食欲的作用。第二就是理气消。陈皮入脾经、胃经，擅长行气，可以治疗脾胃气滞之症。如果是腹胀、腹痛、食少、纳差，
消化不良、胸痛等不适的症状，可以用陈皮和生姜、红糖等搭配到一起食用，还能够去除胃寒的，缓解胃痛。陈皮的第3个好处，可以燥湿化痰。陈皮有暖脾行气、燥湿化湿、暖心暖脾、止咳化痰的功效，适用于咳嗽痰多、色白眼稠、胸膈胀满等病症。陈皮搭配生姜，具有很好的止咳化痰、利咽喉的作用，而且能够改善慢性咽炎、支气管哮喘等等。陈皮的第4个好处，橘子皮中含有有机酸维生素 C， 橘子皮中的清香味道也比较浓郁。健胃素等成分能够促进肠胃的蠕动，帮助消化的同时，还能够帮助清除依附在胃肠里面的脂肪，将脂肪有效的排出体外，能够达到减肥瘦身的效果，特别的理想。陈皮的第5个好处，可以去除异味的。陈皮含有的香精油能够散发一种清香，特别是把陈皮放在冰箱里面，可以去除异味，清新空气。再准备1小块生姜，生姜具有通经络、活血驱寒、增进食欲的功效，用来治疗感冒咳嗽，效果特别的好。因为生姜具有解表散寒、温中止呕、温肺止咳的功效，常用于脾胃虚寒、食欲减退、恶心呕吐，或者是痰饮呕吐、胃气不和呕吐、风寒、寒痰咳嗽、感冒风寒、恶寒发热、恶风发热、鼻塞头痛。生姜能够解生半夏、生南星等中药毒性，也能够解鱼蟹等食物中毒，温经散寒，回养通脉，燥湿消痰。特别是寒冷的冬天，我们要多吃一些生姜，驱寒暖胃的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所有食材倒入养生壶中，中小火焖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焖煮好之后，我们可以直接喝啦。喝的时候趁热喝。罗汉果、陈皮、生姜搭配到一起，能够预防新冠。罗汉果清肺清热，化痰又止咳。陈皮可以健脾燥湿，偏温性的，而罗汉果偏寒性，搭配到一起，能够很好的润肺、止咳又化痰，而且健脾又利湿。喉咙发炎或长期吸烟的人士，平时多喝一些罗汉果茶，有利于清咽利喉。罗汉果、陈皮水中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以及维生素等多种营养物质，其中的膳食纤维还能够促进人体肠道的蠕动，有效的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。我们一定要多喝一喝这道茶，能够滋补身体，润肺止咳，对身体的好处真的是特别的多的。特别是咳嗽的朋友们，多喝一喝，喝上2天的时间，咳嗽立马就有好转啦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您帮我点赞、关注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欢迎下方留言加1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养生知识与您分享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